各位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郭大开讲表展快报》第二集。今天郭大家分享的是帝座表。许多表友都说帝座表今年的表现比老大哥劳力士还要好。那我相信大家这样的想法跟感觉呢，主要来自于 Breitbart Chrono 这个款式。Breitbart Chrono 就是在我自己频道拍过，就是今年我买的一只我很喜欢的表款。那 它现在已经变成千代版本了。那过去的版本编号是79350，那今年新版的已经改成79360，改朝换代，型号跟着改变。那今年的改变最主要就是在面盘，也就是手表的面貌上面。那出了两个目前大家都很喜欢，也是很热门的熊猫面跟反熊猫面。那所谓熊猫面就是白色底，然后计时圈是黑色的，哦，这个叫熊猫面。那反熊猫面就是黑色底，那计时圈是白色的或银色的，好，就反过来。那不管是哪里黑哪里白了，反正一黑一白，底色跟计时圈就对称的，这是熊猫跟反熊猫。好，那熊猫就是白色面积比较大，你去找，你去 Google 找那熊猫的图出来你就知道了啦。它整个脸是白色的嘛，眼睛跟嘴巴是黑色的啦，所以这是所谓的熊猫面。除了表面的改变以外呢，还有几个微调的地方，在于第一个厚度。过去的79350呢，因为搭载的机芯关系跟整个表壳结构，因为它防水200米嘛，所以显得比较厚了一点，超过 1.5 公分。今年新款呢，经过了表壳、机芯还有底盖的微调呢，把它的厚度降低到 14.4 毫米左右而已。我觉得劳力士还蛮贴心的，因为的确薄一点佩戴起来比较舒服啦，它的服贴性也比较够。好，第三点呢，过去79350它的表圈是金属的，也就是不锈钢色了。那今年新款呢，都是黑色阳极氧化铝合金 的表圈。那么黑色搭配白色的刻度跟白色的时标数字，我觉得的确比较醒目。这方面郭大也觉得它配得蛮好的。好，那么新款的79360呢，因为两种面盘，那每一种面盘呢都搭配三种表带，有不锈钢金属链带，有黑色的皮革表带，还有第三种是黑色的字纹表带。那么链带款的定价是16万5千，那皮革表带跟字纹表带呢定价都是15万5千。三种表带加上两种面盘，所以今年新款的79360呢一共有六种款式，那两种定价。郭大觉得改版后的79360的确有更出色更好看，表带有很多选择，定价也很合理，并没有涨价，有一种加料加量不加价的感觉。难怪大家都觉得今年帝座表现很好，就有点赚到的感觉。好，那当然内在机芯部分呢，维持了使用100 B01 机芯所改制的帝座自有的 MT5813 自动上链机芯，经过 COSC 天文台认证，然后达到70小时的储能，那也使用了细油丝，再加上它自有的无卡度油丝百轮，种种优点都一样保留着。因此郭大觉得今年的79360在计时码表的领域里面会是一匹黑马，一样会受到许多表迷的追捧，然后它是一个今年表成一个很棒的作品。第二款是 Breitbart 58，也就是所谓58的 8K 黄金表款。在今天众多的帝座表里面，郭大觉得这款58的 8K 金表呢最出色。它的黄金表壳，郭大觉得感觉厂方有特地去调过这个金属色，让它跟绿色非常的搭配了，整体看起来就是很漂亮，很讨人喜欢，让人家很印象深刻。所以在今年的我觉得就是劳力士跟帝座这两个兄弟品牌的所有表款里面，我觉得这款58 8K 黄金表款呢，它的颜色最好看最漂亮，让我印象最深刻。因为这个 18K 黄金搭配绿面，这样一个是属于比较典雅比较复古的样貌，所以这个表款呢，它搭配的是深棕色的鳄鱼皮革表带，然后附上 18K 黄金的表带扣。除此以外呢，还特别附赠一条带有金色条纹的绿色编织纹的表带，那一样附有 18K 黄金的带扣。郭大觉得这两款表带配起来都很棒。内部搭载是帝座自制的 MT5400 自动上链机芯，经过 COSC 天文台认证，储能达到70个小时，功能是大三针指示，防水跟一般的58表款一样达到200米，所以我相信它适合各种场合各种情况的佩戴。最后它的型号是 M79018V， 定价53万4500。
好，那么第三款新表呢，一样属于 BB58 系列 Breitbart 58925纯银腕表。纯银的腕表，那过去比较少有品牌发表，是因为所谓的纯银这种银饰呢，你接触空气以后久了也会氧化，会变黑，看起来脏脏旧旧的，所以人们宁愿舍弃纯银所产生那种很漂亮的亮泽。那么这次呢，帝舵之所以会推出这款925纯银银表呢，也是因为 BB58 的银表呢，它外面已经有做过处理了，即便你经过长时间的使用呢，外在一样永保如新，不会产生变黑、变质、变色的那种困扰。不过大家当场看了它的亮泽，当然是比不锈钢还要好，甚至呢，我都觉得比 18K 白金还要更亮、更吸引人。所以我觉得帝舵表厂它真的有完整的发挥了925纯银这个材质的一个特色。第二点呢，今年帝舵表配色做得很棒，因为这款 BB58 银表呢，搭配的是所谓黑褐色的表盘跟表圈。那么就像刚刚郭大讲的，纯银的材质很亮，那如果你配上黑色的话，反差太大，会觉得有点刺眼，会觉得格格不入。那你配上这种所谓的刷弹的灰褐色，这两者配起来很和谐。再加上呢，它其实有两个款式，一种你也可以选择跟表盘表圈同样颜色的灰褐色的编织纹表带，另一个选择是颜色比较深一点的棕色皮革表带。那郭大觉得皮革表带感觉比较棒，这个也是我觉得在配色方面帝舵表处理得很好的一个原因之一。好，那一样你翻到表背来，经过这个透明的蓝宝石水晶镜面呢，它内部搭载的跟我们之前讲的 18K 黄金版本的BB58 一样，都是帝舵表厂自制的 MT5400 经过 COSC 天文台认证的自动上链机芯。一般925纯银呢会被归类在贵金属里面，但是呢这款腕表的定价却只有比金刚版本只贵了大概20000块，所以我觉得在定价这方面它也非常合理。好，最后呢，这款 BB58 925纯银手表呢，型号是 M79010SG，有两种款式，可以搭配棕色皮革表带，或者同样是灰褐色的编织纹表带，那定价都一样是137000。最后第四款的新表呢，是在 Breitbart 自动表，也就是 Breitbart 这个系列的入门款里面推出银色面盘的表款，包含了 Breitbart 的32毫米、36毫米跟41毫米这三种尺寸呢，都分别各推出三款银色面盘的表款。这三款是其实主要在搭配的表带上不同，首先我们看到41毫米的部分呢，分别有搭配不锈钢表带的，其次是棕色皮革表带，最后是黑色的织纹表带，就这三种款式。好，那么这36毫米的部分呢，就没有金刚表带的表款，它分别是米色皮革表带、棕色皮革表带，还有黑色的织纹表带这三款。那么尺寸最小的32毫米款式呢，有搭配的不锈钢表带、米色皮革表带，还有黑色的织纹表带。好，这三种尺寸所衍生出来一共9种表款呢，郭大选择的一定是41毫米的搭配不锈钢链带的版本，对不对？好，为什么呢？除了它比较大以外，其实主要是银色面盘加上银色的不锈钢材质，再加上银色的不锈钢表带，我觉得那整个都银色的一致性非常棒。以上是郭大跟大家分享的2021年帝舵新款，任何问题欢迎底下留言，我们下次见，拜拜。